应该会有声音啦。回去再看看。好，那我们今天要讲的是组合语言。好，这个很重要，因为这个如果不会，后面基本上就完蛋了。OK， 好，那我先讲一下 register 是什么。register 就是 CPU 里面的暂存器。那基本上有这几种，这是32位元的那个暂存器，有这几颗。那基本上我们可以把它拆成，我想一下怎么讲，这样子，等一下，你们看得到我滑鼠吗？哇，很好，OK，EAX AL 部分是它最小的那8 bit， 那 AH 是 AX 它本身有16个 bit，OK， 那比较大的那8个是 AH， 比较小的那8个是 AL， 然后整个 EAX 是32 bit， 那通用的话是通用的暂存器大概就是它这边有刮起来 ，EAX 一直到 EDI 那边。这几个是通用暂存器，那 ESP 它是指向 stack 的顶端，那 EPP 通常是当做那个 base 的 pointer。OK， 好，那这边大概有稍微说明一下通用暂存器，它大致上在它讲几个暂存器在做什么这样子，全部都有。OK， 一般 EAX 是做运算。EBX 通常会当成像 base 的 ，ECX 的话会去做一些计算，像 loop 在计算的时候是用 ECX， 它只会记录在 ECX 里面。那 EDX 通常会指向 data。那 ESI 跟 EDI 的话，它们通常是当做 index 使用。之前有修过主语的应该会知道 ，ESI 跟 EDI 它比较通常会像是在做实作阵列那一部分，这样应该会比较好理解。那 EBP 的话，刚讲过它是当做 base 使用。那 ESP 的话，通常会指向那个 stack 的顶端。那 EIP 是有一点像 program counter 一样，它会指向下一个要执行的指令那边。OK， 它 flag 会记录一些状态。好，这边就是所有的 flag 都列在这边，它是一个32 bit 这样子，然后每个 bit 没有到每个 bit 啦，大概从0到21 bit 那边，这些会有记录说它代表什么 flag。那前面的可能是保留预设吧，我不是很确定。那这个部分的话，因为基本上写主语的话是不会碰到flag 这边但是跑 debug 的话就会用它，所以可能也是可以参考着看一下。OK， 那这边是 process 在 memory 架构里面，它大概是记录成这个样子。OK， 那最下面那个 text， 最下面 text 的部分其实就是我们写的组合语言。好，那 initialize data 就比较像是我们在写组合语言会有一些，可能我们先写一些需要的 string， 或是给定某一些值，已经给好值的变数。好，我们会把它放在那个 initialize data 里面。那再来 uninitialize 的部分，应该就是 BSS 段了。不然这部分我回去再查一下好了。那再来就是比较重要是我们这节课最重要就是跟那个 stack 有关，因为我们要做的比较后面要教的 buffer overflow 就是在 stack 上面的 buffer overflow。那要记得一件事情就是 stack 它会往下涨 ，stack 它的位置都是往下涨这样。应该说你要存东西的话都是往下涨。那这边是
stack 上面的东西。我想一下要怎么讲。Parameter，这个图其实是一个有 co-function 的 stack， 有 co-function 之后 stack 的长相。那 co-function 之前，它会先把 parameter， 就是它的参数先塞进去，塞完参数之后，它再塞那个回传位置，然后它会把 EBP 存在就是这个 set EBP 这个位置，它会存 EBP 的位置。那接下来 EBP 减4就是第一个 local variable， 然后这样子一直叠上去，就是它的区域变数会开始叠，像区域变数在这边。那 ESP 本来会在 EBP 刚 save EBP 那个位置，不过它之后会，因为你一直假如说你宣告变数的话，它的ESP 就会开始往上跑。其实这个跟上面那张图没有画好其实会，你们应该你们看那个左侧最上角那边不是有一个写 high address 吗？然后你们再看下一张图这边，它那个 high address 反而跑到那个左侧的下面去了，所以它这个其实颠倒过来了，图没有抓好，抓到刚好相反的，所以 ESP 它会慢慢往上叠，然后其实真的来讲的话，它其实是慢慢往下涨。OK， 那它 ESP 跟 EBP 其实你们都可以把它当 pointer 就好了，就是当成像 pointer 那样，它只是指向一个记忆体位置，所以要去调整，它去换那些记忆体位置这样。这边大家听不懂举手，听不懂应该蛮正常的，都听得懂，太好了，太棒了，感觉今天可以提早下课。好，我们讲一下指令的部分。OK， 今天主要就是让你们可以写一些简单的组合语言。OK， 那我们先讲一下第一行在干嘛。第一行你们可以想成是 assign C++ 里面的 assign， 就是等于一个等于这样子。那有指令有 move 跟 LEA 这两种 ，move 是直接把它的值搬进去。那 LEA 的话是搬位置，然后 OK， 它后面写，最后面那边有写 C++ 的 code 在那边，Y， 好，这样，这个这边可以看得到，它其实就是有点像是赋予值，然后刚不是说 EX 是通用占准器嘛，然后 EX 通常是拿来做运算的嘛，那假如说我们要赋予 EX 初值的话，就是 EX 等于4这样。就是给它一个值，这样。那好吧，这个表格其实不是很好看。这个它的长相事实上是像这样，它两行分开，它把它分成两行，事实上这只有一行。那个它是把它的语法是，首先你要先写 move， 然后后面是你要放的东西，然后你要放到哪里这样。那所以它就是这个意思就是把4这个值 move 到 EX 里面 ，OK。那再来讲加减，那加减是做运算，然后这边的话语法也是一样，就是你要被这边叫什么被加速吗？被加速被减速这样，然后这边就是加速减速。好，所以呢 C++ 里面的写法大概就像这样子 ，EX 加等于4，它会直接 assign 回去 ，OK。那再来讲乘法除法，这个比较麻烦一点。那乘法的话，它比较特别是，应该说乘法跟除法都是这样，它的预设，不是预设，它都只能用 EAX 当做运算。也就是说你要，你的被乘数、被除数都是 EAX。那如果你要用别的的话，你要用其他指令，比如说 IMUL 或是 IDIV， 这样才可以指定你的 destination， 不然它的语法是 MUL 或是 DIV 后面就直接接你的 source。
OK， 那假如说你用 MUL EX 的话，其实就是 EX 乘上 EX， 然后把这个值assign回去给 EX， 所以其实就是 EX 乘等于 EX。到这边有人乱掉了吗？好，这样还不错，可以继续讲下去了。OK， 再讲 push， 这边不知道 stack 举一下手吧？有人不懂 stack 的概念吗？都 OK 吗？大一季应该有教过。OK， 那 push 跟 pop 这个都是 stack 的2个动作，这样应该很明确，可以大概知道他们做了什么事情。那 push 基本上他会把 ESP 减4，然后把你要 push 的那个值放进 ESP 里面，不是放进 ESP， 应该说放进 stack 里面。我们可以回来看这边，好，好像没有办法画画，惨了。我们看这张图比较正确，它就是它把它放进 stack， 它把它 push 进 stack， 可以看一下指令。假如说我们 push EAX， 那它就会把 EAX 的值，这时候 stack 它会减4，它会往下一个值。比如说 stack 原本在 save EDI 的地方，那它就会往下指到 save ESI 的地方，这样子。然后 save EDI 那个地方，它就会被放进 EAX 的值。这样听得懂吗？这样讲会乱吗 ？OK， 都不回应我。好，那 C++ 的语法就是 stack push。好，我画出来。不过这个到时候影片看不到。OK， 这个是，假如说我直接 stack 写这样 ，OK， 这边是 higher address， 然后这边是 lower。那假如说我现在，我先画一下，我这样画是不是错的？我应该把，好，对，这样读好。假如说我现在 stack 的顶端在这边，那所以我 ESP 会在这边，我 ESP 会指向这个位置 ，OK 吗？现在 stack 指向这边，那我现在我 stack 的部分是什么？我 stack 的部分是上面这边，它 stack 会往下指，它是往下降的，不要被这张图弄乱哦。这张图它长相应该是颠倒，它上下应该是相反过来的，它这张图没有放好。这样，所以假如说我现在我 push EAX 进去，那假如说EAX 里面的值是等于4好了，假如说它 EAX 是4，那我现在 push EAX 的话，它就会把4这个值放到这个位置 ，OK， 然后 ESP 它会指向这里，那这2个位置差4 byte。喂，不是有只黑色的可以按的，比较好写。听懂吗？这个 OK 吗 ？OK 哦。那 pub 是做什么 ？pub 就是把最上面的那个值拿出来嘛。那现在这是比较好。我这样想好像是错的哦。我应该是要先放进去才对。没错哦。来，纠正一下。好，
假如说这边先放一个指示5，它 ESP 是指向这里，就是它是 stack 的顶端，这个是这个 word， 一个 word 是4个 byte， 这样，所以它是一个 word 就是32个 bit。OK， 那我们现在教的东西都是32 bit 的，64 bit 基本上可以，不能完全类推，但是大部分是 OK 的。那如果我现在要 push EX 的话，就是我要先把 ESP 先减4指过来这里，它会指向这一块记忆体 ，OK 吗？那指向这块记忆体之后，它再 push， 它再真的把那个值给推进去。这样，我刚刚讲是错的，我前面讲的是那个错的，我前面先放才对，那个是错的。OK， 这样听得懂吗？听不懂要举手哦，因为这样讲好了，它本来 stack 的顶端指向这边，然后这边有一个指示5，这个是本来已经放好的，就可能它是在 local variable 或是这样不管，就是这边本来放一个指 ，OK， 那 stack 是指向这里，不 ，ESP 是指向这里，那现在它 push EX 的指进去，然后它要怎么 push？ 它 push 的动作是它要先把 stack 往下降，应该说它是把 ESP 往下挪4个 byte， 因为它要指向下一块记忆体位置。OK， 然后它真的指向这个地方之后，它再把那个 EX 里面的值放进来，然后这个地方就是除掉，所以它现在 stack 的顶端反而就是在这一块记忆体位置上，这样就是这种。当然听不懂吗？大师应该很清楚吧？OK， 这样讲，一下讲完 push 跟 pop 很好，太棒了。哎呦，我 pop 还没讲，刚没讲到 pop。OK， 那 pop 就是，假如说我现在要做一个指令是 pop ECX， 那这个动作是说，我要把 stack 顶端的值取出来，然后存到 ECS 里面去，所以这时候它会先把这个4给取出来，放到 ECS， 所以这时候 ECS 里面是4 ，OK， 然后再来它再把 stack， 因为 pop 走了之后，它就把那个值，应该说 stack 就必须要回到上面，回到上面去，所以这时候 stack 就要加4个 byte。加回到它上面的记忆体位置去，这样 ESP 就指向5的那个记忆体位置。那这边有问题吗？到这边 OK 吗？那这个4不会不见哦，这很重要。这4其实这个4不会不见，它继续留在这里。它只是那个纸被拿出来而已。它本身那里面还是记录4。所以如果比较黑一点的，会 dump memory， 可以找到一些奇怪的东西。对，到这边 stack 的部分都听得懂。好 ，OK， 太好了。所以这样会知道是为什么是那个吗 ？First in last out， 这样应该很清楚。复习了一下基概。OK， 好。太好了，大家都听得懂。好，再来要讲的是 compare 是在做比较，基本上就是大于小于等于这样子，可以当成这个意思。OK， 那它的语法是 compare 2个值，通常 compare 之后的结果会被记录在 flag 里面，这里，它会被记录在 flag 里面，记录它的结果是什么。然后
下面的 jump 的指令会根据那些 flag 做相对应的动作，所以其实我们通常写主语的话，其实不太会碰到 flag 问题，因为基本上它都是自己会去做判断。那它会 jump 这边就是根据 flag 的值，或是根据那几个 bit， 它会决定说它要跳还是不要跳。那 jump 其实就是 go to， 有人不知道 go to 是什么吗？这边，因为我们大一学 C++，所以可能有人不知道 go to 是什么。大家都知道吗 ？OK。go to 就是，等下，大家是有人不知道 jump 是什么？就是 jump， 应该说它的指令后面直接接，像我们当那个写 C code 的话，我们如果写 C 的 code 的话，通常我们会，假如说我一个程式这样，那我这边有一个 label A， 我把它设一个 label， 然后执行一些 code 之后，我这边我再让它做 go to A， 那它就会完全应该说它就会直接跳到这个地方去执行。如果你没有写任何判断的话，这就是一个死掉的程式，它会一直做，它会一直跳回去，它会一直从这边 A 慢慢做下来，go to 回来，再做下来，再 go to， 一直做。OK 吗？这样听得懂吗 ？go to 这边 ，OK 吗 ？OK， 好，太好了。那 jump 就是 jump 后面会指有的可以直接用 label， 有的主语可以直接，应该说组合语言大部分都会直接让你用 label， 然后 label 其实就是它会去记录它的对应到那一行的，到时候真正 load 进去的基地位置，这样 ，OK， 好，那当然组合语言超多的。这边我练出来这2张其实只是一部分而已。那好，基本上只是让你们大概看得懂组合语言在干什么。好 ，INC 跟 DEC， 它们2个就是 increase 跟 decrease。那如果是想成 C++ 的话，就是加加减减这样。那作用这边可以看一下，它其实就是 add EAX 1，其实就是加1或减1这样子。那语法很简单，就是 INC EAX， 然后就是 EAX 里面的值加加。好，这边讲一个很特别的指令 NOP， 这个 C code 里面找不到。那它的做法应该是，它把 EAX 暂存器跟 EAX 暂存器2个值做交换，所以其实就是什么事都没做。那基本上这个会用在做平行运算吗？我想一下，Pipeline 会用到这个 ，Pipeline 的部分会用到这个。那平行运算，好，慎决定。基本上它就是不做任何事情。不过这个东西在我们后续还蛮常用到的，因为做 padding 的话会用到它。OK， 那 RET 就是你 call function 之后你要 return 回原本的，假如说 main 或是应该说 caller。Colly 做完了，他 RET 之后，他做 RET 的话，他会回到 caller 继续做原本应该要做的下一行指令，这样子。那他做的事情其实就是 pub EID， 他会把我们刚前面有讲到，这里 ，OK， 这边他有放一个 return address， 从下面数回第4个那边 return address， 那个就是 caller 他要 call function 之前，他会先把参数先塞好，
参数塞好之后，它放它下一个要执行的指令的位置，然后才去 save EBP 这样子。所以它就是回到它会把它那个指令下一个要执行的指令，原本下一个要执行的指令，它会先 push 到 stack 上面，它是记录在 stack 上面的。所以 return 的时候其实就是做 pub EIP， 就是把那一个记忆体位置 return 回去的那个记忆体位置，把它 pub 到 EIP 上面。那 EIP 是什么 ？EIP 就是记录下一个要执行的指令的记忆体位置，这样。C code 其实可以写成这样，不过 C code 不会有 EIP 啊。基本上 C 的话就是 return 这样子 return， 然后可能会带一些参数，不过那个在这边就看不到了。leaf 的话，它就是这个会有点麻烦，我想要怎么讲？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刚刚讲说 call function， call 里做完，然后要回到 caller 的话，那它的 stack 的位置，前面为什么要 save EBP 呢？就是因为到时候执行完的时候，你必须你 ESP 会回到 EBP， 因为 ESP 在 call 之前，它会先把那个位置用 assign 给 EBP， 让 EBP 暂时存在那边，然后 ESP 才慢慢在可能中间有吃 local variable， 然后去存一些东西 ，stack 会继续往下涨，这样。那当你执行完的时候，你会做 leaf， 你会做 leaf 这个指令，然后你再去把 EBP 还给 ESP， 等于是把你 stack 的顶端还原，这样子，然后再把 EBP， 再把你原本 EBP 的位置 pop 回去，这样听懂吗？没有。好，那我们继续讲。OK 吗 ？OK 吗 ？OK 好。那我这边讲 call 其实就是你要做function call。脑子听不懂。好。那我再用黑板。这超复杂的，这个整个call function流程乱到不行，还是Jimmy会讲。啊，这个call function流程超乱的。想一下哦。是不是可以用call来讲？这不是。就是先切回这个好了。
确定这样画你们会不会乱掉？我照着现在这个图画哦，所以这边是 low edges， 这边是 high edges。OK， 那我想办法讲到让你们听得懂。这边是 local variable， 假设第二个好了，写少一点。这边是第一个，然后这边会存原本 EBP 的，就是 EBP 原本存的东西。那 EBP 它会指向这里，然后 return edges。有人看不到吗？后面的看到吗 ？OK 哦，把它写太小。然后好吧，下面 parameter 就讲做这个。那这个这叫什么 ？LEA 还有个 leaf。leaf 它是说，你程式，你的 call 有人不知道 call 是什么吗 ？call 就是假如说，好被呼叫端。假如说我们现在有一个，大一点。好，开始。假如说我有 main 这样，假如啊，就是 main 它会去 call，main 它里面会有一个 code， 它会去 call function A， 这样子。那这边就是main 的话 ，main 它本身就是叫 caller， 然后 A 的话就是叫做 calling。那如果要翻成中文的话 ，caller 就是呼叫端，然后 calling 就是被呼叫端，这样子。所以这边那边 if 就是当 A 它执行完它的 code， 这时候它要做，它接下来是要它要回去到main程式嘛，那它要先处理一些东西之后，因为你这些 local variable， 你的那个 stack 顶端可能还是指向 local variable 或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因为你不知道你会知道你到底会放了多少东西在里面。然后因为它只是记录那个 ESP， 它只是记录说我现在 stack 的顶端是指在哪一个记忆位置 ，stack 只是做这件事情，ESP 只是做这件事情。那所以你要把你的 stack 调回到你原本的地方。那这时候 LEA 它的动作就是说，我先把它就是 move， 前面是这边是 destination， 然后后面的是 source， 这样来源端跟目的端。那它就是说，它把 EBP move 给 ESP， 应该说把 ESP 的值设定成跟 EBP 一样，这样子。所以这边动作是说 ，ESP 它会指向这里，它会指向这一块记忆体位置 ，save EBP 这一块。这个动作在干嘛？就是说，我们不是都有 local variable 吗 ？local variable 为什么在 call 记忆体call function 结束之后 ，local variable 就没有办法就不见了？那就是因为跟这个有点关系，就是 ESP 它把它降到这边去了之后，它这边它都看不到 ，stack 顶端已经回到 save EBP 这一块，现在，它上面的变数它就直接，它上面不管涨到多，这边是，对，它不管涨到多下面去，它其实都已经，它就直接回到这边了。你塞了多少脏东西都没有用，它就是可以回到这边。如果你没有盖掉 EBP 的话 ，OK。所以为什么 EBP 不能乱用？你盖掉之后你就回不去了。然后，可以到你想要去的地方。可以到你想要去的地方，但是你要那个系统可以让你去，因为有的会不允许你改。然后，再就是
它会把，因为这边里面的值是记录着 EBP 原本在抠到 A 之前 EBP 里面记录的值，所以它要再把这个值还给 EBP， 所以它这个就应该说 leave 这个指令它就等于是它先做一个 move EBP 给 ESP， 然后第二个动作它是做 pub EBP。假设我擦掉哦，但是这些值事实上都还在哦，它只是 stack 的顶端没有记录到那边去而已，但事实上那些值都还是在。那这时候 save EBP 这个基底区块，它里面的值它就会 pub 给 EBP， 这样，听懂吗？然后它是不是 pub 了？pub 之后，所以 EBP 里面的 EBP 这时候会等于，假如说这里面假如说本来是11好了，那这时候 EBP 就会拿到11，它原本抠之前的值就回来了，然后 pub 了嘛，所以 pub 本来只在这边的 ESP， 它是不是 pub 之后，它又要再往下移4个byte，应该是讲往上，只是我这个图画颠倒，它是不是就要再回到这里？那是不是就指向 return address？ 那这时候我在做 return， return 是什么 ？return 就是 pub， 相当于 pub EIP。EIP 是什么 ？EIP 就是 forward counter。OK， 所以这时候 pub 之后，这一个 return address 慢慢讲了，这一个 return address 它会把那个值还给 EIP， 不是还给，它会赋予把那个值给 EIP， 这时候 EIP 它就会拿到那个 return address， 然后再 jump，return 它其实是这个之外，它拿做 jump 回去，它做 jump 吗？不用，它不用做 jump， 因为它会往 EIP 下去做 ，EIP 会回到 main 里面 ，EIP 现在，因为它下一个指令要执行哪一个指令，都是根据 EIP 里面记录哪一个值。也就是说，你控制 EIP， 你可以到任何你想到的地方。OK， 理论上，因为通常系统都有防堵。那所以这时候 EIP 赋予完之后，它接下来回到正常的执行，它是不是又要 fetch 下一个指令 ？fetch 进来，那个 EIP 的位置就是回到 main 了。OK， 那所以这时候 stack 顶端就会降到这里，这样一个完整的 caller 回到 call 里，有清楚吗？有人听不懂啊？听不懂要讲哦，听不懂要讲，听不懂要讲哦。今天课教不完没关系，因为反正我根本没准备那么多，后面是要让你们写程式的。OK 吗？听得懂吗？听不懂 ？OK， 我想一下，把它画正常一点。好，参照这张图啊，只是怕你们会混乱掉而已。
好，我先问这张图有问题的举手。这张图为什么长这样？有问题的举手。这个是一个 call function 之后的长相。call function 之后，然后已经快要做完了，长这样。这到这边有人看不懂吗？为什么会长这样？有疑问就提一下。OK 哦，好，继续讲哦。那现在就是说，我 call 里已经做完我要做的东西了。我现在是我要把我 local variable， 应该说我要把我 stack， 主要目的是我 call 里，我要从 call 里的那个，因为我现在执行的程式码是在 call 里的部分，这样。派跟漏。对，对不起，难怪刚刚有人听不懂，因为我刚才是写反。不管了，就这样子。我忘记我刚刚讲哪里，就是在口音那边。OK， 你现在 EIP， 现在 EIP 的位置它其实是在假如说真的就是 main 去 call function A 好了，这样子。那你现在 EIP 它指的位置是指向 A 这个 function， 就是它 load 上去之后的，假如说它占据这一块的记忆体，然后 main 是占据这一块，它是指向这一部分，它在这里面。加那括弧吗？这边懂吗 ？EIP， 它会指向它下一个要执行的，它下一个要执行的指令，它的记忆体位置，所以它现在指向的是这里面，就是可以看到是在最底下那个 text 区，那个 text 区就是你的 code 会被写在那边，你的 code 会被放在那个地方。OK， 那它就是指向那个 text 区，然后那个 text 区里面的这个部分，那个 text 区整个是这样一个 text 区嘛，然后其中有一个部分的 code 是属于 A 这个方圈的，它现在是指向这里面 EIP，OK， 那你现在主要做的事情就是，假如说我是从这一行 call 进来的。OK， 那我是不是要回到它下一行继续执行？我 A 已经做完了吗？我理论上我要回来执行完之后，我要回来到这里，继续 main 的程式嘛。OK， 那我要怎么回来？首先要先做 LEA， leave。那 leave 这个动作它包含了两件事情，第一件它是 move。它会把EBP 的值 move 给 ESP， 然后目的是它要让 stack 回到 call function 之前的原本 stack 的位置嘛，所以它这边因为它塞了一堆 local variable， 或是你后面又赋予的一些值 data 这样，那所以 stack 已经不知道跑去哪里了，那就可能就一直涨上去嘛，这样子。那这时候你要怎么回来？你要回来是你之前在 call function 的时候，在它放了 return address 之后，它下一个会做的事情是，它会把 EBP 里面的值先存到那时候 stack 的顶端，然后让 EBP 指向这块记忆体，这就表示是它 call function call 进那个 function 之前，它 stack 所在的位置在这边 ，OK， 它在真正
真正那个 EIP 开始进入 A 的这个记忆体区段的时候，在那之前，它的记忆体放在这里，它的 stack 在这里。OK， 那这时候你前面就是要把 EBP 前面是说它指向这一块记忆体位置嘛，所以你 ESP 要重新回到这里，所以就是把 EBP 的值还给 ESP。到这边听得懂吗？到这边在干什么？听得懂吗？听得懂吗 ？OK， 太好了。那接下来Leaf做的第二件事情就是 Pub EBP， 因为你 EBP 刚讲了 EBP 它去记录这一块记忆体的位置，那 EBP 在 call function 之前，它本身可能也有它记录的东西，所以你这时候你要把 EBP 原本记录的东西还给它。OK， 那它原本记录的东西在事前被我们放在这里面了。那假如说那个值是11 ，OK， 那我就 pub EBP 的时候，我这样比较不会乱掉。刚这边做完的时候，那 ESP 会指向这里，这应该 OK。那这时候再来就是 pub EBP。pub EBP 的话，就是它 EBP 的值，它拿到它原本call function之前的值还给它了，所以 EBP 就没有继续指在这里，它就没有继续指向这里，它就是拿着它原本的值，那可能是指向另外一个地方。OK， 那这时候因为做完 pub， 你再把值吐回去之后，你的 ESP 要减4，对不对？要加4。它就指回向这里，然后这边指的就是 return address。OK， 那再来，我已经把我要处理的事情处理完了，这时候我要真正回到 caller， 我从 callee 回到 caller， 再来的指令就是 ret return。那 return 会做的事情就是它 pub EIP。它会把 stack 顶端的值 pub 给还给，不是还给，就是给 EIP 这样。那 EIP 就是记录下一个要执行的指令还有记忆体位置嘛。所以它是不是就等于是，因为这一块就记录这个、它就是记录这一行指令的记忆体位置。那所以这时候你又 pub EIP 回去了嘛，所以你 stack 的顶端你 ESP 就又指回向这里了嘛。那你 EIP 里面的值，这个做完的时候，你 EIP 里面的值，其实就是这块记忆体位置。那你再继续做往下一行指令做的时候，那是不是就回到面方去，回到 caller？ 到这边 OK 吗？你听不懂吗？因为我可以再讲，没关系。OK， 我当初主语这边我根本不知道我在干嘛，我那时候真的听不懂。因为那时候老师只讲一次，我真的听不懂。因为这边真的太乱了。他那个你们如果真的还是弄不懂的话，我建议你们回去要把 caller 跟 callee 之间，他在 call function 的时候，他要做的事情，把它看一遍。看完之后，还有一个地方就是 callee 做完事情，他要回到 caller 的时候，他要做什么事情，把那边看一遍。然后再对应到这个东西上面，你就会懂它为什么那么复杂。因为它要确保所有原本的值都正确，然后要回到原本的地方，然后记录它要回到原本指向的记忆体。OK， 所以这边才会弄得这么乱。这样还有人听不懂吗？都懂哦，太棒了。下次要带一个知识，彩版。好，太好了，看来大家都没有问题了。OK， 那 call function 的部分还有人不懂吗？不懂要举手哦。
core function 的部分。好，那最后一条指令是 int 0380，这个其实在做 system call。那具体做什么？这边有一个表，可以来看一下。OK， 好，太好了。那这边会说明说 system call， system call 那行指令是 int 0x80，那它要决定它要做什么 system call 的动作的话，它是根据当下那个 general register 它们的里面的值来判断它要做什么事情。比如说 EAX 如果是里面的值是1的话，它会执行 EXIT， 然后如果是3的话，它会去做 read， 4的话就是做 write 这样子。然后这张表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它可以做到什么事情。那对我们比较有用的是这个，它如果是11的话，它会执行 EXECV， 就是可以把它当成 system， 就是你在里面打任何指令都会成功。OK， 你可以 LS， 你也可以叫日历，可以做很多事。它会把里面的它会把你 buffer， 应该说你 EBX 里面放什么字串，它就会把那个字串当指令在做，当成 Linux 的指令在做，这样 ，OK。好，给你们看几个范例，然后最后面大家写主语。好，这个部分比较麻烦，我稍微讲一下，因为这个大家没修过系统程式，应该是不知道上面这些字到底在写什么。那修过也，这脏东西是什么？为什么会有送 message？ 我觉得怪怪的 ，CPU stuck。好吧，重开。不知道为什么出现怪东西。不是啊，那个是 CPU， 我不知道 CPU stuck 是什么意思，感觉是 CPU 出问题了。那可能放太久了，不知道怎样，空转还是什么。我们先看下面这行指令。这个是等一下要让你们要怎么把组合语言的 code 把它主译成执行档，然后可以执行看看这些到底做了什么事情。那基本上就是，这边其实有三个指令，这边其实做了3个动作。好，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我这边有放一个 code， 只是我有点忘记它写什么。好，它是 root。等一下，我换一个，这样才不太乱。这个。麻烦哦，可恶，我只会用 DB， 3同慢。OK， 那这2个先丢掉了。然后我们一个指令来看它做了什么事情。
好，第一个 NASM， 那减 F 的意思是指定它的主义出来的格式。那这边后面接的就是它的格式，就是 executable linkage format 32 bit 这样子，其实就是 Linux 它的32 bit 的执行档，这样。那不过这个指令下去之后，它出来的不会是执行档，它还不能执行，它是 relocatable， 它只是我们可以编出来给大家看一下。最后面这个是我要主义的那个 code， 然后前面这个减 O 是指定那个输出的档名 ，OK。那所以理论上我们会拿到一个减 O 档案在这边 ，OK。那这时候我们要看一下它到底长成什么样子。我们可以用 OBJDump 来看一下。这样 ，OK。那我们可以看到它里面的 code 其实是长得像这样。后面这些就是它的指令，就是它原本assembler 的 code， 只不过它这个是 AT&T 的格式，所以我们看起来会有点不一样。OK， 我们都是写 Intel 的，我刚刚讲的这些都是 Intel 的。好，那这边就是它的，这应该叫做 object code， 这应该叫做 object code， 对。那最前面呢，这个只是在说它前面的，应该说它的位置，它前面总共几个 byte 这样，应该是它第一个 byte 是第几个 byte， 就是它这一行的第一个 byte 是第5个 byte， 这样有听得懂吗？还是会听不太懂？再一次，好，那是哪一个部分不太懂？啊？走。5个 A， 就是前面 object code 这样一个 byte， 2个、3个、4个、5个，这样。它就是说到它前面的指令的长度啊。那 relocatable 就是它还没真的 link 过。我开一个 link 的给你们看好了，可以做个对照。这一边，这个就是做 linker。OK， 它这个是它会把，其实我们可以先从这边看一下好了。这个点 O 这个只是它的 object 档案，它不是真正的执行档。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它是 relocatable， 它还没有办法被直接执行。我们可以执行给你们看。哇，因为不能执行，所以它没有办法。OK。权限怎么会有权限问题？有可执行吗？我是不是要先 change mode？ 要先 change mode 对。这个指令是改变它的权限，然后我加一个 s 表示说让它变成可以执行。那我们再回到执行这个 ，OK， 它的format， 他就说它的format是错误的，因为它其实还不是一个可以执行的档案，它只是 relocatable。
我们再来看一下，从这边可以看一下，我们直接把它编出一个 show 点 bin，show 点 bin 就是已经用 link 处理过，所以它是一个可以执行的答案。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OK， 它是 executable， 它是可执行档。那我们看一下这个东西会做什么好了。哦，好哦，这个是开 shell。我刚以为是NCYU 诶，你看，它就把我桌面上的东西全部 erase 出来。OK， 那我们一样可以把它等一下，拉回来，一样用 VJ 让你们比较清楚一点。好，那还没有被 link 上去的差别就是。executable 它上面已经有那个它的记忆体位置。那如果是 relocatable 的话，它一开始这个 star 这个部分，它都还没有给大家说到底真正 load 上去要 load 到哪里去。然后包含它这边只是记录说你的长度是多少。这个是有助于说，假如说我在这一行放了一个 label， 那它其实就可以依靠前面这个数字来算说，我是要往后几个指令跳，还是往前几个指令跳 ？OK， 因为它后面其实不会跟着它 jump 后面其实不会跟着完全的基底位置，因为那样太长了。那样太长，你们系统程式的时候就会讲到 format 3跟 format 4。那 format 4就是它会比较长，但是它可以记录完整的记忆体位置。但是一般 jump 它为了让格式比较稳定一点的话，写法就是它会说我要往下几个指令，或是往上几个指令这样子去做记录。OK， 那这个前面的东西就是有助于它去编写这个部分。你们到时候应该会写这个作业啦。OK， 我没有写出来。好，那这边应该看得懂的吧？就是它为什么，就是这个为什么不能，左边这个为什么是不能执行的？是因为它还没有被 link 上去。如果，我想一下哦。我们看一个比较特别的，我找一下。好，后方群。怎么弄到？假如说我们做这一个的话，直接改好。OK， 这个应该就比较有不一样。对，好，那这时候再看一下他们OBJ 3出来长怎样。OK，www 这个东西是另外一个function。那它在这边放的时候，如果你看左边这边，因为它还没有决定它 link 到底要 link 到哪里去，所以它的资料其实就是，它就照着你原本写的时候的顺序这样放下来，然后它前面也不会告诉你基地位置是哪一个。OK， 它这个也只是记录说它前面长度是17，这样。
那真的到你把它 link 上去之后，它就有实际的位置出来，这样有比较理解它这个在做什么吗 ？OK， 这个动作叫 link， 然后 load 这个动作是真的要执行的时候才会去做的。这个好，没关系，等一下会讲到。我们可以直接看范例。大家想要休息一下吗？好，那我们休息10分钟，8点再回来，再开始。先